我这个点肥了都没有，我每年都生没有。这个清肥是最好的。烦吧？是啊，面上的火灰撒一层，你面上就是盖粗了，你看。四季豆，这个南瓜又是一样种子，看嘛，我都是有后期的，我就要多撒点。我宁愿扯来丢，我就不得不豆，你晓得不？这个就是我的老南瓜的老窝窝。我每年我都是这些窝角全烧的这个窝窝的，我这个点肥了都没有，点肥了都不得。哦，全是这些原生态的。我这些南瓜，所以说不当废呢，不当废。哦，像我农村哦，这个天就是春耕生产了，现在该做这些菜用了。我觉得早就做好准备这些噻，做这些窝窝的，像那种的叶草，我就来烧到这个窝里头。哦，你相当于把它那个底肥给它做好。就是啊，你看，做这些肥烧起好肥嘛。我每年都生用，我的瓜瓜小菜都是做的，我不得用肥料的。但是我的瓜瓜小菜你是结一个成一个气，结一个成一个。哦，它不容易坏嘎。我们从小就生做的。啊，可以，这很原生态。是啊。昨天你回来呀，我再三再四，我都要给你车子装啊。我这个吃的你好哦，因为我儿媳妇生生在那些吃的好安全了。我要给你车子装啊，装不到了就没得法的了。你想得太周到了。娃儿嘞，我这块地就是我健身的好地方，晓不晓得？真的呀。一天就这儿摸一下，那里摸一下，嘎。为了这个赌抽的赚嘛，来锻炼身体，精神好的，健康模范顶呱呱。给你点个赞嘛，你就是健康模范。我也算不到莫讲，我不认为我是好德行嘛，我只有保养我的身体，我要长命100岁。我想到我过烂日子。妈，你这么锻炼啊，你要活200岁。找不出。我想到我这么好，原来那么苦我都过来了，吃那些生活我都过来了，吃龙骨石，吃黄泥巴我都过来了。现在这么好的生活，哪个想死嘛？我才不想死呢。争取活200岁嘛，哈。活不到200岁、100岁嘛，就够意思了嘛。没得问题。100岁嘛也够意思了嘛。没得问题。我就把肥给了半天，说的我的不背肥料。哦，你都自己做肥料？可以。清肥哦，这个清肥是最好的。可以吗？那个是纯天然的。是啊，我这个做好。难怪不得你的菜那么好吃。好，用心哦。哦，就把它砍烂，就是在底下面一层。哦，你看到我做嘛？你还没看到我做过。你们以前都这么的啊？都这么做的嘛？我给老汉儿就是这么做，所以我们一年这么用好多肥料呢。那哪里有钱买好多肥料嘛？我们种不了这些，那时候还是不在人前不在人后嘛，在人中嘛。那现在就是我们一年是没看到挑好多肥料回来。哦，其实是为了节约钱嘎，反而更环保。哦，连我这刀子我磨起快得很。好能干呀，自己磨刀。好嫩呀，这个油菜。是嫩呐，轻肥哟，越轻越肥。来，儿子，把它这么整打平面上的火灰，撒一层。哦。那这是当锅里肥，火灰当锅里肥哦。那它就喊你锅里上干。而且那个火灰里面还含钾，还含钾肥。含钾呀，很简单，很简平的。那火灰就用处这么大，你看那天你回来看南瓜哇，那天南瓜结起，南瓜花这么长一朵的，南瓜花我都吃不赢。好肥嘛，嘎。我面上就看，我面上就是盖土了，你看。哦，把刚才挖的那个松软的土盖一层。跟你说嘛的，它是一烂了，它是跟泥巴叫发热，你撒的籽一发芽更快。
给它升温的。哦，它发酵的时候要产生热量。有热量啊，要发热呀。哦，然后你上面又盖了层土，它又不得烧根。不得烧根啊，好啊。好办法，好聪明你们。自己想嘛，想这些道理嘛。哦，相当于做个荡荡。它是落起雨来了，它就在窝里头嘛。哦，大窝。得跑噻。我南瓜亭要长10多米远，这些团团都要牵球，上得出，这些个都还牵的，这些个结球。哦，自由生长哦，嘎。是啊，好啊。我这个南瓜就是弯弯南瓜，弯弯。哦，就撒进就可以了，一窝点几颗。这种你点几颗，而且多了嘛，一扯过就是了。多种多收，我就要多撒点。我宁愿扯来均，我就不得不兜，你晓得不？哦，免得浪费时间。如果点少了没长起来就麻烦了，嘎。不兜就不好嘛。你看，四季豆，这个就是黑米米，是乌格格，好吃。你也点了头啊？点了团转噻，扯样样嘛，多了就扯了嘛。我就是这么做的，儿的。哦，打个大档点这么多品种。我的品种就多哟。我年年都是这么做的。这个有啥子？这个就是姜的嘛，有半红姜，有白的，有红的，有青的。这个侄子好乖，因为我这些侄子，我留这些侄子，硬是好乖。就这我几样品种。有豇豆，四季豆，南瓜都有2个品种这儿。2个品种啊。玩的，土湿润就不淋水。盖好厚？这盖得好厚，只把籽籽淹到就是了。哦，盖个1厘米差不多，嘎。对，这哈儿就要细致点哦。要抓细的，这些实籽只要剪刮。你看嘛。巴不巴适啊？巴适。就地取材，嘎。完了，像你买东西回来给我寄东西回来洗口袋，我都是收到的。我这个就有用处，就节约嘛，不行别扯破我噻，是不是嘛？你啥子都循环利用，嘎。是啊，我们这些就是节约人啊。可以嘛？给你点个赞，这个习惯非常好。这我就讲你们呢，反正要节约啊，莫浪费哦。你这个行为是很环保的一个行为。讲勤俭节约自家，发家致富，这个就是哦。那哈我们你老汉结婚，这个是自己存了苦挣咯。白手起家嘛。还合适嘛？还刚好。你可不可以嘛？非常好，可以。你明天就来看，你就扯的露水这个薄膜高头全部是露水珠珠。露水这个它露水一拍，它落下去，底下一把浇湿的。哦，它又保温又保湿。像打比，像温度高了哦，你还不是要来检查到啊？高了就要晾个。哦，让它透下气，降下温。不降了，至少是要烧烂咯。是苗子起来的话，苗子就要烧糊哦。但是有这个讲究哦，掌握到温度啊。妈，其实种庄稼看似简单，其实学问很大，嘎。是哦。娃儿嘞，这就是我们从小几10年做这些小菜的，我们的经验老经验了。明天你来看，你这全部是露水。肯定的，就相当于一个温室嘛。好，这我就对了，完美了。完美。你们还是年轻人，还是要学啊，学到做啊，简单。你看我这么做，你照着这么做，没得拐扯的。好的，谢谢。你看。把露水抠下去，当一个脱衣啊！那么多高？好，就这么揭开，这哈你要揭这么开哦。因为晚上要盖，盖晕。